世界万行台，拢伫台湾新眼界，欢迎收看今仔日节目，我是赵无平阿土啊。观众朋友，咱敬爱的彭明敏教授伫顶礼拜五来过往，这3、4天来，署名学者赏李登辉总统、彭明敏教授一个一个来移开。日本大正时代出世，战后开始为台湾拍拼的老先觉，将台湾留予咱啊。顶礼拜离开的彭明敏教授，捌做台湾大学政治系上少年的系主任，以及为丁雕、贾聪敏起草台湾人民自救运动宣言来受掠、怪家、买手、流氓瑞典、美国，总是伫海外游玩，继续为台湾拍拼。会使讲，伊伫美国的行大，正做咱台湾青年日后伫美国为台湾发声的模范。1990年代返来台湾了后，脚步无停。伫1996年，正做咱台湾头摆民选总统民主进步党候选人，甲李登辉总统竞选。过来，一直到过身进前，彭教授拢在关心台湾国家发展甲未来。今仔日，咱就同齐来悼念为咱台湾这个国家奉献一生的彭明敏教授。小介现场来宾，邀请独立研究者拿树朴先生。嗨，大家好。邀请自救宣言共同起草人魏丁雕先生的千金魏文小姐。大家晚，大家好。好，观众朋友，咱今仔日要来孝咱的台独教父彭明敏教授吼，伊一世人为着台湾来拍拼，伊捌做台湾大学上少年的政治系系主任，嘛捌做咱伫联合国代表团的顾问吼，以及做总统府的主政。1964年以来起草台湾人民自救宣言的这个文件，判8档吼，了后个流亡海外23档。1992年民主化了后，才搁返来台湾哦。1996年，伊正做头摆民选总统的候选人，随望输予李登辉先生，总是因2个人共同，拢为着台湾的民主有足大的贡献吼。到2019年的时阵吼，因为民进党来败选吼，老先生犹原关心咱台湾政治的发展。顶礼拜过身吼，照伊的指示，无要办任何的仪式。今仔日，咱要来悼念彭明敏教授，大声来看伊的生平。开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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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不许动！1964年，伫印刷厂等待出厂的《台湾人民自救宣言》，改变台独教父彭明敏的一生。走，统统走。1923年，彭明敏出世伫台中大甲。伊的老爸彭清克是庄仔头的医生，真注重囡仔的教育。伊甲兄姐伫细汉时就互送去台北读册。阮爸母对子女的教育非常重视啦，所以伊就是讲台北的小学校，大多这小学较好，大家的小学较扫地。阮老母做间书店，现在台北的中山北路毋知几条通做成日本厝。阮爸母来来去去，但是我是上尾仔囝。后来彭明敏去日本留学，读册过程一切顺遂，嘛读到人人欣赏的日本东京帝国大学。毋过，伫1945年时，伊伫日本那加萨奇拄着空袭，炸断倒手骨，只好返来台湾休养。彭明敏返来到台湾嘛，继续读册。1948年，伊对台湾大学政治系毕业，续落来搁去加拿大美国读硕士，去法国巴黎大学读博士。返来台湾了后，1961年，彭明敏正做台大政治系主任。甚至还佫互派去联合国做中华民国代表团的顾问，真受重视。伫迄阵发生的前几年，伊是10大杰出青年呢，佫互蒋介石点名派做驻联合国的代表团的顾问呢。所以，即款迄当时的彭明敏，若是要听国民党的话吼，伊真个有力。夏聪明先生，
虽讲有受看重，毋过1960年代，彭明敏豆豆仔体认到台湾伫国际上愈来愈边缘，加上国内政治嘛无安定，伊甲两个学生谢聪敏甲魏丁雕，伫1964年完成台湾人民自救宣言，想要救醒台湾人。理论上周延，周延到什么地步？咱今仔去来看，你嘛咱今仔这个目标啊。所以我甲台湾人民自救宣言吼，伊的目标我甲整理出安尼，整理出15字，3个目标。第一个目标就是制定新宪法。你旧的迄个宪法是代表着全中国的宪法嘛，迄台湾袂合嘛，所以制定新宪法。第二呢，成做一个新的国家，所以建立新的国家。然后呢，重新加入联合国。你若嫌这15字伤长，甲缩做6字就好。制宪、建国、入联。伫迄个时阵，即款的意见有下时代的远见。咱知影吼，台湾人民自救宣言发表伫1964年。1964年什么时阵？国民党政府还未退出联合国。伊已经看出来，讲但像你这款呢，迄个要代表全中国，你已经是一个流氓政权走来伫台湾，你要去代表全中国，迄早晚一定去赶出来。所以彭教授还没两位学生，因就看会出来，讲这早晚用赶出来嘛。与其你去用赶出来，倒不如咱今仔日吼改头换面，然后讲咱爱制定新的宪法，建立新的国家，以一个新的国家。重新加入联合国。因后的宣传单也被副本出去，彭明敏就互掠去，判8年有期徒刑，一直到1965年才互特赦出狱。毋过伊失去教职。对迄个时阵了后，彭明敏所有的行动24点钟，互政府监视，嘛失去自由。好，观众朋友，咱看到自救宣言这个文件吼，实在是先知先觉哦。伊伫1964年的时阵起稿就讲，一个中国，一个台湾是铁拍的事实吼。世界各国拢准备要承认一个中国，一个台湾。第二，伊讲反攻大陆是绝对无可能吼。已经蒋介石政府吼用反攻大陆吼来排除宪法的合法性，无要互人民自由。另外第二个，就是用中共吼去声美国啦，这是蒋介石政权诶无要互人民自由的这个借口吼。自救宣言有3个主张，头一个就是讲认为反攻大陆无可能，需要建立新的国家，成立新的政府。第二个是制定新的宪法，保障基本的人权。第三个是加入联合国。咱大先来请教南树福先生吼，这样看起来自救宣言这个主张吼，伊3个目标，甲咱台湾即马这个国家，咱即马行的路线真相像，拢有对同，敢毋是？其实咱即马回头来看这篇文章吼，虽然是1964年写的文章，不过咱拢来看，就讲其实很有启发性啊，启示的意义。就讲一个遮久进前的一篇文章内底去思考台湾的前途甲未来。吼，那表示讲，这过去几60年来，中间台湾要继续拍拼，主要理由是讲，伊有讲到一个事实，就咱的思考台湾独立，还是当台湾作为一个国家。吼，这个思考到底是啥物时阵开始有的呢？吼，而且是这个思想是建立咧政治思想，还是咧建立咧政治现实？吼，这是咱咧思考的一个问题。咱看这篇文章内底，伊一开始就讲了，伊讲一个中国甲一个台湾是一个铁的事实，就表示讲，伊咧迄阵吼咧战后差不多10多年中间，伊就看到讲台湾甲中国未来无可能愈行愈远，更有可能会愈行愈开。是，吼，伊看到一个国际的现实。甲台湾这个国家的前途要安怎行？所以内底就讲要求
一个问题，就是讲台湾作为一个国家，作为独立的国家，有两个条件，一个是你认为你家己是啥物人，第二是别人认为你是啥物人。所以伊的要求讲，咱来认为家己台湾会使作为一个国家以外，伊提出讲世界甲美国的法律上，爱承认台湾嘛，行做一个国家。这是一个重点。所以咱的思考台湾独立一个前提，就是讲咱台湾人爱了解咱作为台湾一个国家，这个是咱家己爱承认的，咱肯定的代志。我第二个方面嘛，包括讲这个世界国际的局势会使接受无？所以这篇文章过去我有写过一篇文章讨论这就讲，咱来看1960年代一个特色，就是讲，迄阵的台湾人其实开始思考台湾的过去，嘛有一群人咧思考台湾的未来。比如讲咱较早知影，像苏明和你上，1962年的时阵出版《台湾人400年史》，王玉德先生，嘛咧1964年的时阵出版着台湾课文的历史，仅差2-3档尔。对，这个日本出版的册内底。用日文来写，用日文来写台湾的历史是一本册，因为伫日本较自由。问题是咧台湾嘛看到一个特色，就是讲咧台湾的这篇宣言，伊其实6000字啊尔。不过这6000字真趣味哦。第一就讲，伊内底是用汉文写的。裴明教授伊的回忆录内底伊嘛有讲到，伊讲伊的汉文其实是战后一个教授叫萨孟武，一个进步派的教授替伊来修。伊的汉文，伊用日文来写，伊替伊来改。这位教授伊所写的《中国政治思想史》，到大拢也在用。是，所以你有看到讲咧战后咧台湾的社会，咱咧看一个问题，就是讲这个自救宣言其实是一个知识社群。我们说知识社群对台湾前途的共同思考，甲共同发展。所以你看一个特色，就是讲伊甲日本的台湾人无共，因为伊这篇文章看的是未来。而且这个未来毋是讲裴明敏教授、魏廷照先生，还是讲谢聪敏先生，伊3个人想啊尔，其实毋是。你若看因的回忆录，你会看到讲，其实因这3个人背后是包括着因较早的故乡，对婚林遐的故乡这个反日的这个传统，抗日传统的想法。而且来到台北了，咧台大周围，甲所有的知识社群共同来思考台湾的未来。所以这就是一个特色哦，就是讲你看这个宣言内底，其实伊有内底有自由中国，有殷海光，有雷震先生的痕迹。你简单来讲，你讲一个台湾，一个中国，一个台湾，是一个铁拍的事实。你讲反攻大陆无可能，这毋就是反攻无望论吗？所以你看这个宣言来讲，你会使了解，就是讲这篇文章虽然伊后来。无法度，无迄个机会，印好宣传，发互台湾社会的人民来看。不过咱会使看到讲，这篇宣言的重要性是咧1964年代，其实是咧跨族群的，跨越省级就是跨越族群啦，即跨越族群来思考台湾这个社会，这个岛屿未来伊的前途要行向倒位去。有人会讲啊，这篇文章可能毋是咧讲独立，问题是伊就写一个中国，一个台湾啊。那这不是独立，那什么是独立？实质的独立哈。是。我们现在来请教魏云小姐哦，这个1964年的台湾自救运动宣言，当时台湾还在联合国里头，甚至也没有和美国断交，但是这一个文件就已经看到台湾将要面对的问题。您的父亲和彭明敏教授一起起草这个文件，当时他们的这个思想还有背景是什么？我先说明一下，因为那时候彭明敏教授他已经是一个系主任，然后谢聪明那时候我父亲魏廷朝还是一个中央研究院的学生，那谢聪明那时候已经大学毕业了，已经在念政大的研究所，所以一开始起草是谢聪明先生，他其实准备了5万字哈，他本来原稿其实非常的厚，是他给他的恩师就是我们的彭明敏教授看过以后，彭教授就觉得这需要润稿啊，因为需要大量发行的话，需要化为比较浅薄的文字，所以请魏廷朝先生，就是我父亲来做一个润饰，最后是写下了这个台湾自救宣言的定稿，主要是这样。当时的缘起也是因为，其实他们这几位师生后，其实他们当时就常常就有一些常会组一些读书会，私底下对于这些政治上面的事情呢做一些探讨。那他们的自由的思想哈都蛮浓厚的，就是常常聚在一起。那有关
关于就是彭明敏教授，主要其实是谢聪明先生啦，他的那个其实谢聪明先生他这个政治的前瞻性非常的高，他就把彭明敏教授拉进来。那当时候也是有一个说法，就是我们需要谢聪明先生他想要发表这个著作，但他需要一个德高望重的前辈，也就是彭明敏教授，像他身份这么尊崇的人出来，才可以保命啊。因为当时如果做这件事情，其实。所有3人其实都有一个心理准备，就是我们是可能一去不回头。以当时的戒严时代的氛围，而且当时也已经有一些刚刚像世博刚刚有说的，像雷震啊、殷海光，他们都有一些杂志啊，或是胡适，他们其实都有在更早以前还有一些乡土文学论战。其实这个自由的思想已经在当时的学界或是大学之间已经一直在像野火一样的蔓延。那我要特别说的一件事情，其实是彭明敏跟谢聪明还有魏廷朝，他们都是台大法律系的学生。其实在这个自救宣言的背景后面，它其实是很有纲要，它很有一个法律上面的结构，就是制宪。特别是彭明敏教授，他其实是一个国际法的教授。那我们都知道，其实国际上对于一个国家的定义是什么？领土、人民、政府跟主权，还有对国外的承认。其实，在这些纲要上面来看，那时候台湾其实已经是一个自治的社会了。那为什么还要好像躲在象牙角塔里面，然后做一些像那个蒋介石还用那个反攻大陆的说法来蒙骗人民这样子？其实他们就是一一点破这种不可能的事情。他们所需要的就是希望建立新的国家，建立新的政府，重新制定宪法。所以他们是基于一个长期以来威权政府对于所谓的无论是学术自由、他们的结社自由，还有白色恐怖的压迫，做一个反扑，希望重新制定宪法，重新制定政府，成为一个真正的国家，最后才会有台湾人民，台湾人的命运必须要由台湾人决定。这其实就是一个制宪，所谓是我们要成立一个新的国家，才需要制定新的宪法，所以这个部分呢，是他们师生3人所做的一个很远大的梦想。只是那时候蛮可惜的啦，还是有点像那时候是中秋节啦，然后3个人印完这份宣言以后，最后还是失风被捕。但是虽然说大部分的文件都已经被政府带走了，被特务带走了，但是还是有流出少部分的流向海外，所以这份宣言呢，还是到现在我们都还看得到，大概是这样子。魏小姐甲咱分享台湾自救运动宣言的这个历史吼，本底是谢聪明先生写好有5万多字吼，要找一个伫社会上有头面的人来发表吼。咱的彭明敏教授就甲伊修改做5000字吼，由这个魏廷朝先生吼来论稿吼，真做。咱看到的这个自救运动宣言，总是伫发表进前，就向查去吼。魏小姐，你捌分享这个故事啊，就是讲因去印这个文件的时阵，去印刷厂内底吼，对，这个奖这个字伤济，才互人长着，敢是？对。那时候其实是一个凸版印刷，因为他绝对不能把这个原稿就是原本的给印刷厂老板去印，那一定会被抓。所以他们那时候是很辛苦的，就去找，那时候是凸版印刷嘛，就一个字一个字的这样子去抓。结果那时候是奖，这个奖的字太多了，然后那个印刷厂老板发现这个不对的字其实实在是太多了，以后他就偷偷的去密告政府。然后那时候他们其实师生3人都是偷偷摸摸在一个旅馆上面做这些事情，然后大家已经累到，就是大家已经累了一整天，然后大家都在睡觉的时候，忽然中秋节失风被逮捕，其实是这个情形这样子。是。自救宣言这个文件吼，内底写着蒋介石这个名吼，伤济摆啊！你若即马去 Google 这个文件原稿，你就会看到内底大声讲一个中国一个台湾是铁拍事实，然后就开始讲蒋介石是安怎要反攻大陆，蒋介石的政府代表什么人吼？这个蒋的字伤济，煞去互这个印刷厂的头家吼发觉到吼。咱即马来请教那树朴先生吼，这个文件来讲。
拄则你有讲到吼，是一个知识分子中间已经在讨论的代志，包括彭明敏教授的这个记忆内底嘛，讲伊狩猎的前一天，才甲咱的李登辉总统斗阵食饭吼。咱敢会使讲，迄个时代的台湾的知识分子，就亲像你讲的，已经开始，就是大正时代出生的人，到这个1960年代，已经30-40岁啊，在思想台湾的未来。我来看吼，就讲，确实迄个时阵30-40岁的台湾的知识分子青年来讲，因确实咧思考台湾的未来要行向倒位去。是。其实这个现象，咱为日本时代的尾期中间，就讲像陈逢源因咧写台湾的经济啦，还是讲有人咧黄德时你咧写台湾的文学啦。其实迄阵的台湾人就开始咧思考要安怎写台湾。问题是到战后2028白色恐怖了，台湾人要安怎思考台湾的未来，这是另外一个战术的问题。就是讲，对台湾人来讲，对尤其是知识分子，还是讲咧台湾大学内底来讲，其实无完全是照族群来分的。就甲较早的日本时代，日本政府来到台湾初期来讲，日本的汉文人甲台湾的知识分子，还是讲台湾的地主，伊嘛有法度用汉文来沟通共款。迄阵的台湾人，台湾的知识分子，咧台湾大学内底，甲外省的族群的知识分子，若是咧进步派，咧理念有相像的人，其实因平常时嘛会斗阵嘛会讲话，嘛会写物件，拢有咧交流。是，所以咱来看这个文章的意义是咧讲，你会看到讲，其实咧民主自由，即个价值普世价值中间，其实是有一个公中性来讲，面对着威权，面对着独裁者。面对着这个戒严的统治，因共款拢会不满。是不满的背后，就发现讲啊，若要解决这个问题，就要思考讲，这个社会还是讲这个台湾，伊未来会行向倒位去。是，所以这篇文章有个重点就讲，咱来看彭明敏先生，伊咧1923年出世嘛，迄个时阵伊其实是伊是法国巴黎大学的博士嘛，伊嘛做过台湾代上少年的政治系系主任。伊嘛是咱中华民国咧联合国的一个代表的顾问，所以讲会使讲讲得到10大杰出青年，会使讲是规个社会、规个政府，就是要甲即个台湾人抱，要抱做，要甲栽培，要甲抱做一个扛棒，作为是台湾人、台湾少年、台湾青年的扛棒。即个角色的中间，伊竟然向出一篇文章。要来讨论台湾的未来较前途，这是对咱规个整个当时的戒严统治来讲是足大一个扇一个足大脆皮。是，对伊来讲，蒋介石讲，本来到教师节，佫要请伊食饭，那彭明敏哪会无来？伊讲，你这人哪会无来？啊，人迄阵才歹势甲讲，伊无来，是毋是伊要出一篇文章？要甲你骂，即摆去用掠去。是，所以这篇文章为虾米特别？就是讲，咱会讲，人有足侪选择，有个人的选择是伊咧伊顺利的时阵、顺遂的时阵，伊会袂记讲，作为一个知识分子，爱甲人民、社会全体幸福甲前途，爱排咧家己的肩胛头。是，这是知识分子的作为。是，彭明敏教授，咧迄个时阵，伊若要无爱选择说，伊要过好日子，对无？伊要有好的学历，有好的工课，好的薪水，甲人志接，拢足简单、足轻松的，这是伊会使选择的人生。不过咱会看就讲，对一个良心的选择，伊选择一条路，咱这样看，可能嘛感觉足幼稚的。三个人，读册人，对无？手袂干，肩胛头袂歹的，要写一篇文章，想要来改变这个社会，改变一个国家。想起来讲，实在是嘛不了幼稚啦。是。不过回想起来，应该讲，既然这个想法是这样单纯，伊要面对的是这样困难，这就是咱为什么咧看这篇文章的意义。咱讲一字千金呐。是。这篇文章虽然短也2000字，不过咱看到讲，为什么过这第年中间咱继续讨论，是因为伊代表着战后一群台湾人，不管伊是过去是咧台湾出世，还是讲为中国来的。这群知识分子咧思考台湾的前途甲未来，是有3个人来完成这篇文章，真可惜，虽然无互人放出来，不过伊代表的是一个时代的精神甲意义。是为着5000外支流亡海外超过20冬，彭明敏教授伫海外的作为，咱到底来看。
1970年，为了脱离政府的监控，伫外国朋友 Burnett 和曼纳卡达大家一起斗相共之下，彭明敏改变面容，走去瑞典甲美国。伫海外虽望受到政府的压迫，不过彭明敏伫美国做台湾独立联盟主席、亚太民主协会理事长，互看作是台独教父。Now we have the honor to present Lata Nengmeng, leader of Taiwan Independence Movement. Ladies and gentlemen, fellow Taiwanese, President Ford has left this morning for China, and we Taiwanese all over the world are holding a meeting in order to speak up on behalf of our 15 million compatriots in our island. 彭明敏伫美国4个走总、4个演讲，伊主张台湾应该由公民投票决定家己的前途，嘛强调台湾自决的重要性。所以伊有几啊摆拢去美国的迄个国务院，还是去国会作证、出席作证，英语就好。我感觉伊的英语演讲比台语演讲较好。所以伊伫遐和美国方面的政界有相当的这个真性嘛，所以伊甲台湾的声带出去，甲台湾的声放入去国际社会。另外一方面，伊嘛甲美国的政府积极互动，游说美国的国会推行台湾关系法，互台湾移民去美国的名额增加到2万人。伊嘛2摆到美国的国会，希望美国对国民党施加压力，戒毒戒严。我伫美国待20几年，美国人较会晓看台剧，袂讲迄小可代志，甲政府真愿意甲政府合作，我看美国人较愿对于不利的代志嘛。我是愿意接受较有看台剧的，这是一般讲起来啦。当然，美国嘛足多人拢反政府足多，但是全体来讲是对政府比较的合作。美国的政府嗰是。民主正义，政府真重视民意对民意真是替民间在做代志。伫海外，彭明敏不管是拢挂心台湾，拍拼将台湾带向国际社会，替台湾发声。不过当时伫海外的台湾留学生，大多数对政治的议题拢无要义，这嘛互彭明敏真切心。爸母台湾人，拢对台湾，对台湾的代志，阮去甲说明民主完全无兴趣。大部分若讲读册咯、赚钱咯，较无热心，这都是互阮上这个不满意的所在。我所讲的所在，大部分的拢无关心我在美国读册。用
留伫台湾的某囝对伊雄雄离开，甲他也无法度完全谅解，这嘛是伊一生当中上痛心的所在。好，观众朋友，为1964年因为台湾自救宣言受掠的彭明敏教授，1970年代离开台湾，到1992年才搁倒转来台湾，中间经过20冬的时间，因为这个流亡的期间，甲厝内的人关系较疏远去，这真做彭明敏教授一生的痛总是伊伫美国的时阵在加拿大，伊成立着这个法拍，咱讲台湾人公共事务会为民间对美国的国会进行游说。咱伫阿土伫美国咧读册的时阵，迄个时阵嘛去 Washington D.C. 去甲国会游说，都是咧做彭明敏教授已经做过的代志。咱发觉到，咱伫美国所做的代志，替台湾发生，拢已经是彭明敏教授所立的模范。咱来请教那树朴先生，对彭明敏教授的重要性来讲，这段期间咱可能无啥了解，总是伊的重要性是啥呢？其实咱来看就讲即摆的时间点，回头去看台湾历史真侪事件，也是讲真侪人对咱来讲的意义。定有的人讲伊安怎啦，伊讲毋对话啦，伊做毋对代志啦，伊的判断毋对啦。不过咱回头去想，就讲在迄个时间点，在1960年代，还是个1980年代中间，要做一个运动，要做一个社会运动，还是讲想要联络，想要沟通，进步要交换，甚至讲要行动的代志，有太侪困难，中有死甲差，嘛可能会冤家有矛盾。不过，咱要安怎来看咱的成败？不管是咱彭明敏教授，较早过去咱当的苏炳宏先生，是讲李登辉先生，咱来看伊的咱要看伊的评价，咱要讲伊的一生是好还是歹的时阵，其实迄是复杂。复杂就是讲，咱会看到，1960年代咧日本的台湾人，伊的思考，甲咧台湾的台湾人，可能伊思考就无共。咧无共的阶段，譬如伊是知识分子，还是讲伊属农工商，伊对台湾的社会嘛可能有无共的看法。至少咱来看彭明敏教授的时阵，咱会看到讲，伊咧迄个时间点中间，伊咧思考着台湾人的前途，甚至讲伊为这行动付出了代价。咱嘛会看到讲，后来有人咧讨论讲，到底这个领导的救援，互伊为台湾去瑞典，甚至后来去美国，这到底是谁咧出力，谁的关系？有人讲，这到底甲台湾独立联盟的关系是安怎？有还是无？我是认为讲，其实咱对这个看法，当然爱追求的是历史的事实。不过，咱的看法，咱的就讲会使用较宽裕的角度来看这个物件。咱简单来看，讲要来救彭明敏教授，伊就拄着一个在台湾，一个日本。透过多一个人来处理这项代志，单线来联络甲沟通。所以，咱会看到讲。过去台湾独立运动有足侪代志，不只是即件尔，拢其实拢有一个认知的差池。就讲你想的甲我想的，是讲你以为的历史，甲是讲我以为的事实，可能会四甲差。是所以这个四甲差其实毋是为着要互咱来冤家，还是讲来讨论，只是讲咱来看这个差别是自然依然产生的。是。不过咱嘛看到讲，咧迄个时间点遮困难的中间。不管是咧台湾，还是到了瑞典，还是后来到美国，彭明敏教授因对台湾人咧美国，还是讲咧美国的台湾人，到底会使争取啥物权益，甚至替台湾甲美国的关系会使哪来哪相活？我感觉这个咧制度上帮助台湾人，这是免讨论的代志。是。所以咱来看讲，这个人伊咧对过去咧台湾，发表这个宣言，去到瑞典，到了美国，伊对台湾的帮助咧倒位？我感觉讲，咱其实某一种程度上，某一个程度上，咱其实要用较开阔的心去看这个人咧对台湾的贡献。是，魏文小姐你的老爸若讲在家的期间比彭明敏教授是搁较长彭明敏教授因为流亡海外，甲这个亲人的关系较疏远，恁兜敢有这款的问题？我爸爸是我
那时候我母亲还在怀孕的时候，她是因为美丽岛事件入狱。那后来是我1987年的时候，我小学1年级的时候，她才回到我们的家啦。所以我们的相处时间是从我的他出狱到他过世大概10几年，那正好还是有历经过我的童年还有青少年的时间，所以我们家人相处的方面比较没有这个问题。那也是幸好是我母亲，她是一个国中老师，她有一个稳定的收入和还有一些娘家亲戚的帮助，所以我们家的孩子还是因为有一些亲戚上面的照顾，而且那时候我们是美丽岛事件，他第3次入狱是美丽岛事件，那时候社会的氛围其实对于政治犯的家属是可以开放而且同情可以接受的，所以正好是有这个社会关怀，还有一些互助，还有一些政治犯互相的联络的照顾之下，所以我跟我们家庭跟我们父亲的关系，一直到他过世都保持得非常的友好。那我相信彭明敏教授，他也是因为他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原因，是因为他一个人独自在海外20多年，这个时间是相当的长久的。那他不像我们，虽然说我父亲是在牢狱，他个人被禁锢，但是他的社会关系，他的亲朋好友还是在国内一直为他的奔走，所以我觉得我们就比较幸运，没有像彭明敏教授和他的家属之间有一些隔离跟不被谅解的部分。那我相信这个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遗憾啦。那其实像我爸爸坐牢17多年，其实也是会造成一些家人的要承担很多的事情。像我二叔叔，他可能50岁他就过世了，因为他在我爸爸不在的时候要承担一个长子的责任。那我的爷爷奶奶都在我爸爸在牢狱的时候相继的过世。那我的爷爷甚至在我爸爸第1次入狱的时候，他打击太大了，他甚至是变成老年痴呆，后来一直到过世。那还有我的奶奶，她后来就是身体比较不好。慢性病的话，都是其他家属在承担。那像我的3叔叔，他是因为我父亲的关系，他本来是桃园农工毕业以后，有个机会可以去美国去做耕读，对，就是可以去美国从事一些事业上的发展。但是也因为父亲的关系，他就不能出国，所以他的兄弟姐妹都是对于大哥在坐牢，就是其实。政治犯的当时的问题不是只有他个人的问题，他所有的家属都会被受到连累。那正好是我们的家庭，就是需要一个家庭的包容。我们的家庭是对于父亲从事这份工作，我们是产生一个支持，而且也愿意去承担这样的后果，所以我们是所有的家庭一起承担，包括就是我母亲一个人养家，那甚至要娘家的兄弟来照顾孩子，这是我们家庭比较幸运，但是未必每个政治犯家庭都是这样子。其实我爸爸。他在这么长年的生涯之中，他出狱，他3进3出嘛，3次不一样的案子。他每次出狱的时候，他会从北到南的一直去联系他所有的难友。每一个家庭其实都有不为人知的心酸啦。我相信除了彭明敏教授以外，出狱也有一些精神上面已经失控的，造成家庭困扰的，很多都是离婚。其实。就是有很多遗憾的事情在那个时代都在发生。咱看到侪人为着台湾的民主自由吼，付出真侪，牺牲嘛真侪。虽望魏廷朝先生有参与着维文小姐伊咧成长的期间，总是伊讲伫迄个期间，伊的厝内的人承担着足大的压力。伊出狱了后吼，有缘继续为着台湾的民主在拼。即马咱来看彭明敏教授返来台湾了后，伊的行答。1997年，彭明敏返来到台湾，结束23冬伫海外流亡的生活。我要返来时，无想讲特别要做什么货，我会当做的代志有限。
我是读政治法律的，过去拢是伫学界，所以我是讲当地我是在学界做代志，就是教册等等。嘛，伫1995年加入民进党，迄年的3月份，伊嘛宣布要参选总统。各位候选人，各位观众，我是第3号候选人平明敏。有人讲，咱台湾是一个三贪的岛，就是贪心、贪污、贪婪。咱的国家领导者对家己的行为完全不负责任，就是我在第1场的电视辩论会所讲的权力的骄傲啦。长期以来，伊就是希望朝着我就讲，去15日的目标要进行嘛。啊，但是今仔台湾的已经民主化嘛，啊，民主化无可能用革命的手段嘛，都会当互你投票，你选择啊，你也无可能革命嘛。所以伊应该就行这个体制内的迄个路线。所以伊感觉讲，我要达成我的目标，我必须透过体制的改变，所以他就加入体制选举。虽望无选调，毋过彭明敏继续伫政坛拍拼。伫2000年时，彭明敏担任总统府主席，伫政界推出伊的理念，坚持台湾主权独立。伊的政治理念一直都无变，一直就是我拄才讲的，这15日，裴教授伊毋是一款头壳足定的人，伊毋是伊知影讲伫现实环境内底吼，马上要实行迄无啥可能，你必须要伫现实中注意现实的条件。主观、客观的条件，啊，所以伊就知影讲啊，伫这个中华民国体制内底，安怎去改变。彭明敏长期关心政治，毋过学生时期，伊上想要读的是法国文学，伊正介意文学艺术，收集艺术品是伊重要的精神支持。毋管去到倒位，拢会早伫身躯边。彭教授的徛家就那亲像是一间小型的美术馆。迄阵世界去真侪国家，所以若去遐若看到迄个国家有特殊的，我若要去就买。我的收藏毋是迄款经营，迄款几千万、几千万的、几百万的，毋是迄个物件。我是用我的研究的美术的观点，去买。所以无一定足贵的，但是我看我的美观所判断。一世人拢咧替台湾走总，一直甲打彭明敏的脚步共款无停。袂当讲理想啦，向民主现代台湾的民主啊真幼稚，还袂成熟。所以就爱慢慢，我国的民主是200年努力出来，所以台湾现在民主有在改变，有在改革，有在进步，但是相反的现象也得出来，无民主的现象也得出来。所以，但是整个来讲，有慢慢进步。彭明敏一直在思考台湾的未来，逐天拢在吸收新的知识，了解国内外的大代志。就亲像伊的宣言目标，伊要讲的自头到尾拢一致。观众朋友，咱伫影片内底看到彭明敏教授真热爱文学甲艺术，咱的李登辉总统嘛是同款。李登辉总统甲彭明敏教授，一个伫官方，一个是流亡海外，总是因两个人是安怎看彼此的？李登辉总统讲，伊甲彭明敏教授行无共款的路，伊讲吼，彭教授是咧行我遐数啦。不过，伊最后讲到家己共款，伊讲。
伊是两边平行过来的，这真趣味，因为伊最后讲家己共款是在行歪啊数哦。另外，咱看到裴明敏教授，伊安怎讲李登辉总统？伊讲伊有两个互相矛盾的身份吼，是国民党的主席当这时是一个台湾人李登辉，伊就爱去平衡这两项。咱来请教拿树福先生吼。李登辉总统甲裴明敏教授两个人，伊的经历拢是为着台湾来付出，而且伫1996年总统大选的时阵，因为因两个人参选，互台湾的执政党甲上大的在野党的总统候选人，拢是咱台湾人的选择，敢毋是安尼？因为我讲到这总统选举吼，想到嘛，几个爱笑啦。迄阵我才读高中啊，是，我就记咧放鸭的时阵吼，坐人的车吼，经过咧体育馆的时阵。啊，路个人摕迄机啊，吼要分安尼，吼啊摊甲架落来，吼啊要甲摕一支机啊，迄阵我甲学员100块安尼，吼迄阵读高中啊，尔，阁无钱，无得甲买安尼，吼现在想心内想了真可笑，吼毋过，像迄个总统选举其实对台湾的整个影响是足大的，就讲不管是体制外的革命者，要入去体制来选举，还是讲咧体制来改革，要做一个吼。做总统选举，互大家会使斗阵来选总统这件代志。咱后来看，其实拢是足无简单的。因为上简单就讲，我继续做一个独裁者就好啊，对吧？我继续咧，即个威棒的，拉的卖棒，吼，安尼是毋是上简单？所以不管是我咧看来讲，其实台湾人爱思考的就讲，在整个戒严时期，而且在党外，吼，还是讲戒严了后，其实台湾社会即摆民主发展是真侪人。吼，每一个人用无共的角色，吼去为这个社会的前途来拍拼。有当时咱看，当然角色甲角色中间是个矛盾，无毋对。毋过咱爱看的是讲，这个矛盾的中间，有当时是个冲突了，才有妥协。吼，妥协了才有进步，进步了才有台湾即摆的民主、甲自由、甲人权、甲发展。吼，所以其实咱有看讲，即个咱的先角先败，伊可能嘛会冤家啦。吼，嘛爱搭喙角啦，有啥嘛是会烧量啦。吼，毋过其实民主的价值就是咧食。吼，民主的价值，民主的价值就是讲，咱冤家一定比相拍较好嘛。啊，相拍一定比相刣较好嘛。啊，咱后来看讲，看这阵人有当时搭喙角呢，讲啊，这是毋是大代志？其实你若时间放互长了，其实拢还好。吼，拄好啊尔。是。无共的意见，这是台湾社会会使继续向前行的一个最重要的基础。是，咱来继续请教魏文小姐吼。咱知影李登辉总统做总统以后，捌想办法要互裴明敏教授为国外转来。总是裴明敏教授是一个真硬气的人吼，伊无愿意伫迄个游园防统治的时阵转来台湾，伊等到1992年这个刑法100条废除了后，伊才用无犯罪的身份转来吼。这你敢会当替咱来分享一下？这就是所谓当时一个黑名单啦。这个就是依据国安法第3条，还有第6条，它是说依据那个特殊的状况，可以限制人民入境。那后来这个东西是戒严以后呢，就是因为那时候我相信，因为彭明敏他是一个国际法的教授，他是一个法学权威，那他以这样的学术地位，他也知道依照这一条法律，那这个法律当时其实后来被证明是违宪的。他如果当时但是他当时如果就直接入境，他直接会被逮捕。那我相信他就是认为他是一个良心分子，他所做的都是一个对的。那如果说他如果这样子就直接入境，然后被逮捕、拘禁，甚至入监的话，甚至是被遣返至国外的话，他都可以料想得到，他不愿意去做这样的事情，因为他认为他做的事情就是没有错的事情。而且这个黑名单是违宪的吼。哦，这个是释字，后来是黄文雄啦。他在2000年的时候，因为他当时他也是黄文雄，还有许多位黑名单的一些国外人的那时候被拘禁在国外不能入境的人员。那以黄文雄的时候，他就打了一个4线的官司，后来是释字558，他就是证明了这个人民一定有入境的自由嘛。你如果是说他当时是说我没有户籍，我就可以否决你，让你不能让你入境，但是
其实这个就是一个违反那个宪法，违反我们人民居住跟迁徙的自由，这是违反人民就是不能返乡的自由，其实是违反这个自由人权最大的限制。那是后来到了黄文雄打的这个释宪的官司以后，释宪以后，大法官才把国安法第3条跟第6条，说是这个是违宪的法律。那回过头来，我们说彭明敏当时候他那时候的心境啦，他自己是一个法学教授，他觉得他从事良心的事业，他所做的事情没有一项是有错的。一个人、一个国家、一个台湾一个国家，我们是希望它是一个民主社会的国家。如果还有人因为言论自由呢被拘禁，然后不能入境，因此而被遣返的话，我相信彭明敏先生以当时的心气，他是不愿意接受这种侮辱的，他甚至愿意苦苦的在国外等了20几年，用一个。我可以说他也不愿意像许信良或是谢聪明用偷渡的方式闯关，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可以显现出他一个知识分子的风骨啦。他宁愿等了20几年，承受这种不被妻小、不被家属谅解的痛苦，被隔绝在外，然后去做这种不愿意说。让政府来拘禁他的一个方式，我相信他是有在一个法学上面是一个风范，那他有一个决心让台湾成为一个正常国家，这个意识是很高的，这是我觉得他是在这个方面显现他一个决心这样子。是。咱看会到彭明敏教授认为家己发表自救宣言是无做唔到代志，无要用这个通缉犯的身份回来台湾这个硬气。当这时海外真济咱的同胞捌经过这个乌名单的时期，即马咱的大法官会议已经证明讲，迄个时阵的乌名单，互你注销你的这个户籍，互你无户籍都袂使回来台湾，这是违反着宪法的吼。咱继续来请教。马树峰先生吼，咱署名盒子上，李登辉总统甲彭明敏教授拢已经离开咱啦，正的拢是大正时代咱讲日本时代的这个新事吼。因对台湾有济想象，咱甚至阁看到李登辉总统的路线，甲彭明敏教授的路线，虽望是无共党派，总是有真济有会使对党的所在。咱来看即摆的台湾，敢是行伫咱遮的这个先觉所设想的路线面顶？因为感觉这个问题才较轻松的，就讲咱看这3位先摆，吼，伊展现重视是3种人格者一个风范，吼，不管是咧体制外无革命、无炸弹，吼，咧遐煮炒大面，吼，啊写册会署名你送。还是讲像彭明敏教授，吼，虽然咧大学内底教册，不过伊愿意放下一切，吼，去做一项对台湾社会有启示的重要工作。还是讲像李登辉总统，伊虽然咧国民党政府内底，伊需要让迄个芳，吼，找到一个方式，互伊未来找到机会，会使替台湾人、替台湾社会，出一口气。这3种方法其实是3种完全无同的人生的一个选择，所以有当时阮会感觉讲，家己无迄个分量，会使讲啥物人好，啥物人歹，是因为换做是咱家己，敢有可能迄个时间点做出共款的判断，还是讲正确的判断吗？这是我个人对家己定定会思考一个代志。所以讲，有当时看这3个人，这3个先摆，展现着一个生命的故事。其实，这对每一个台湾人来讲，拢是一个足趣味，嘛是讲会使放咧心肝头讲，那换做是你，换做是我，咱讲有可能会迄个时间点做这个选择吗？这个回想就真趣味，还是讲伊的兴趣，因对文学、对音乐，还是讲对美术，因这展现着对一个人完整的人，这种的看重，这嘛是感觉是咱即马可能较欠缺的一部分。是。咱嘛会使讲，这3个人拢是咱台湾人的这个故事吼，在追求自由、追求民主，因的这个故事。咱最后来讲，彭明敏教授的这个历史的定位吼，咱因为台湾人民自救宣言来会记得伊的这个行大吼，总是伊的一生真长真长。咱安怎来看彭明敏教授一生对台湾的贡献？我感觉讲，一个人吼，会在这个关键的时间点做出正确的选择，
无去计较着伊家己可能会失去啥，还是讲为着拄着啥物风险，还是危险。我感觉这就是伊咧迄个时代，咧迄个时间点做出一个关键的选择。啊，这替咱台湾社会，还是替咱来讲，无疑是一个最重要的启示的作用。是，咱看到彭明教授伫做台政治系主任的时阵，亲像李晓峰教授所讲的，那伊若是愿意会食甲油洗洗，总是伊选择要发表自救宣言，来替台湾找一个会当行的未来。咱安尼来孝念彭明敏教授。当这时，多谢现场两位来宾，咱台湾新眼界明仔载再会。